餐是一天中最重要的一顿饭了。以前我总会起个大早去外面吃豆浆油条，但是现在变懒了，喜欢睡懒觉起不来，等到我起来豆浆已经卖光了。于是为了实现我的豆浆自由，我就打算自己来做豆浆，所以我就买了一台豆浆机，就是这个九阳迷你豆浆机，长得呢非常的可爱。你看它长得像个什么呢？长得像一只粉粉嫩嫩的小白兔，这是我见过最最可爱的豆浆机了。这种产品别中看不中用啊，外表长得好看不是最重要的，用起来最好才是真的好。我们来试一下，打开盖子，哎，我靠，这里面有一个很大的马达，然后这里是一个旋转的一个搅拌机一样的东西。我们放入我昨天泡了一宿的黄豆，把它放进去，然后加入水，盖上我们的兔子头，压紧，然后进行通电，选择好模式。它这边模式比较多，它有豆浆、米糊、代餐，还有个果蔬，有四种功能。那我们这边是做豆浆，我们就选择到豆浆模式。对，然后开始启动，15分钟制作。它现在里面正在烧水，它需要把那个水烧开以后才进行打磨。现在已经开始在打磨了，我已经感觉到它里面正在震动，那种感觉。它是间歇性打磨的，就是打一段时间停一会儿，再打一段时间，那又开始打磨了，那声音拿在手上会有一种很强的震感，而且它的两只耳朵这边会有很多的小孔，这边是出气的，也就是说两只耳朵这边会冒出热气来，非常的有意思。现在是高速在打磨，声音完全跟刚才的不一样，现在已经制作完成了，我闻到了很浓郁的那个豆浆的味道。我们来打开看一下，好多的烟啊，里面已经变成了很白很白的液体，而且还有很多的泡沫。我们来倒出来看一下，热腾腾的热豆浆，你看洁白无瑕的一杯豆浆，做得非常不错。我们来尝一下口感，就是那个豆浆的味道，不过我没有放糖，那吃起来不那么甜，不过整体的口感还是非常不错的。原来做豆浆也是一件这么容易的事情。总体体验下来呢，这款豆浆机呢还是非常不错的，不仅样子非常的可爱小巧，然后它的功能也比较多样，用起来呢也没有太大的噪声，只要花15分钟就可以做出这么一整壶的豆浆，所以说它的效率还是非常不错的。那么以后我就不用再起个大早跑去外面喝豆浆了，我可以在家自己花15分钟就这样做出来，味道呢并不比外面的来的差，好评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我视频麻烦给我点个赞加关注，如果你有什么好的建议或者有什么新奇的东西想推荐给我的话，可以在评论区里面。